猫哥今天整多少米了啊？老二过来来活了！哎呀，猫老板来了，给你上个新项目，干搓大腿，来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一天也不知道干点啥好，吃完饭净看电视了。哎呀妈呀，这小二郎腿翘的，瞅你那损色！哎呦我的妈！快！哎，你这手往哪摸呢？啊！我看哎呀着就给你。敢拿我袋儿，你给我撒开！你手咋那么欠了？你不撒开，你看我不切你！啊、给你还不行吗？把你狠的！哎呦我的妈！快！哎呀，我得赶紧上去吃肘子去！哎呀，瞅你那小短腿儿吧！我先吃。脑瓜子给我踩得嗡嗡的。你拿根筷子吓唬谁呢？啊，就不听话，你能咋的？好小子，你等着啊！你看我今天还治不了你了，这回听不听话？哎呀妈呀，多大点事儿啊，至于这样的吗？我老听话了，你放心，你快撂下吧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在下可留姓名。一摇草上飞，大黄狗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随风奔跑自由。哎呦我的个去了！哎呀妈呀，好屌悬呢！这家吓我一躯灵。哎呦我的妈！狗子得不得劲儿？你别说，这澡泡的，哎，好得劲儿，整出汗了，要睡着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黑旋风，哎，完了，有点迷糊了。哎呦我的妈！